160个，坦白讲，应该是要6个小时哦。不过我们临时就开了3线，所以我们在12点之前也把160个全部采完。那像今天这个采检165个，那我们预计大概1个小时就可以结束。我们的检验报告如果是快筛的话，20分钟就可以出来；如果有高风险，我们需要马上知道的话，20分钟就可以出来。那一般的筛检大概3到4个小时。针对阳性，我们就遵照卫生局的指示。那该到医院隔离的，我们就会到各医院隔离去。那如果说医院的量能不足，那卫生局会统一分派。那因为我们知道现在也启动了，像有一些集中检疫所的收治，对于无症状或者CT值比较高的，那我想我们还是遵照卫生局的指示来做进一步的处理。要坚持，当然希望妈妈健健康康呗。加油加油！加油！你好，早餐。他们这里面所有的员工呢，原本呢都是帮客人送餐，但是他们现在呢又多一项重要任务，就是协助客人检疫。81533667，你们辛苦了，你们这样工作多久啦？疫情3个月都在这么干。天哪！你好，早餐。你好，早餐。走廊外面忙碌的这一位检疫服务员呢，他是这间饭店的员工。刚刚私下他告诉我呢，他在这家饭店工作了很久了，然后第一次碰上这样的疫情，通通都守在前线服务旅客。因为这家假日酒店被指定为是北京的这机场旁边的隔离酒店之一。所以呢，也全靠了这些员工呢，大家在前线帮忙。那因为刚好呢，明天又是母亲节，所以刚刚就是隔着门，这样我们私下要小聊一下。母亲节，因为咱们这不还有这些在这儿的人员嘛，要坚持。当然希望妈妈健健康康呗。加油加油！他们这里面所有的员工呢，原本呢都是帮客人送餐，但是他们现在呢又多一项重要任务，就是协助客人检疫。所以从每天早上呢，他们都会来先帮我们收垃圾，然后彻底消毒，确认没有问题之后，接着开始送我们的早餐、中餐跟晚餐。好，我刚刚又听到那个敲门声，好急促哦！我觉得应该是那个量体温的检疫员又来。又见到你了。对。81533667，听到了吗？姐姐，81533667。你们辛苦了，你们这样工作多久啦？3个月都在这么干。天哪！这些防疫员平常就是负责隔离酒店的检疫工作，他们大概每隔2-3天就会来到这边，用突击检查的方式确认我们这些住客的身体状况还有体温是否是健康的。又加上呢，每一次来都要穿着全套防护服，要跟他们说一声辛苦了。好，今天是我隔离第4天，然后呢，虽然今天是假日哦，不过我还在工作。那这是我今天的早餐，还可以看一下，是中式早餐。
好，还没吃完，等一下边打稿边吃。好，同时呢，我也要趁机跟我妈说一声母亲节快乐，真的不用担心，我在这边都很平安，也有照着规则走。那今天是我的隔离日记第4天，还有10天我就要出去了，加油加油！